有点早安，你好，我是方燕迪。今天是2月26号，星期三。一开始我们要跟你聊到天气方面了。建良早，燕迪早安，大家早安。好，建良，最近天气都还不错哦。不过我们要知道好天气到底会延续到多久呢？赶快把时间交给你。是的，燕迪啊，今天整体而言天气都还算不错，但北部地区云量稍微增加一些，所以也因为云量增加的关系哦，阳光上感觉上就不会像前几天那么充沛了。那也因为云量多的关系，温度啊稍微下降个1到2度左右。不过整体而言，这个天气啊都还是相当温暖。舒适的，我们来看一下清晨各地区温度。北部地区大概清晨来到19度，中南部来到16到20度左右，东部地区也有18度。大概除了中部地区这温度感觉比较凉一些之外，其他地区啊都还算是蛮温暖的，几乎都来到20度左右了。那中午太阳加温之下，温度回升的也相当的多。我们看到北部地区今天还是有机会来到24到25度的，中南部也是来到25到26度，东部地区也是来到25度哦。今天全台还是依然维持暖和。空空的天气，天气相当的不错哦。预计未来几天天气都还是维持晴到多云，相当不错的天气。我们来看一下地面天气图，我们看到整体而言今天天气相当好，但是中午过后刚刚提到了有一波微弱的锋面就会通过台湾。那这一波锋面啊强度没有太强，但水汽呢也比较少一些，所以大概只有在北部东半部。今天中午过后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，但雨势呢大概也不会太大的。那中南部大概比较不受到影响，都还是晴到多云的天气。所以提醒今天北部东半部的民众出门呢，最好携带个雨具，虽然雨不会很大，不过还是比较保险一些的。那整个西半部地区清晨的话，还是会有一些局部的雾气，行车的话也要特别注意安全了。好，接着我们看一下未来几天天气啊，这好天气会维持到什么时候呢？预计今明两天，整个北部东半部水汽还是会稍微多一些，所以北部东半部都还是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。那中南部大概维持晴到多云的天气，天气都还不错。那整个礼拜五呢，西半部地区都还是晴到多云，只有东半部会有一些局部的短暂阵雨。那目前看起来这好天气大概维持到礼拜六哦。从礼拜天开始，东北季风才会稍微增强，到时候温度才会再下降，而且呢也会下一点雨了。那接着我们看到各地区详细的温度预测。基隆、台北、新北市地区16到25度，降雨几率30%。桃园、新竹、苗栗地区15到23度，降雨几率0%到20%。台中、嘉义、台南地南投地区15到14度，降雨几率是零。云林、嘉义、台南地区15到15度，降雨几率是零。高雄、屏东、澎湖地区16到26度，降雨几率0%到10%。宜兰、花莲、台东地区15到25度，降雨几率30%到40%。连江、金门地区12到21度，降雨几率30%。好，今天各地区啊，这温度都还是相当的温暖舒适，大家赶快把握这个好天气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农民历的部分。今天是农历的1月27号，属狗的朋友要特别小心跟留意了。那今天日子很好，适合这个祭祀、祈福跟求嗣都相当的合适。那今天开市和或动土呢，就尽量避免了。以上资讯就提供给你做参考。